Alright guys， 欢迎回来 Rock 的频道。那么大家都知道，也快六一八了啊，很多平台呢现在推出了很多优惠啊，或者是很多 UP 主呢现在也开始分享他们自己的一些购物清单、一些种草的内容。那对于我个人来讲呢，其实六一八我本身没有计划太多想买的东西，因为在这之前我就已经买过一波东西了。由于都是需要预定或者是海淘的一些产品呢，陆陆续续也才收到没多久，那我就在这里统一把我现在目前收到的拿到手的东西呢，在这里做一波整理，然后一起分享给你们，看看有哪些是适合你们的，你们也可以把我当做一个试衣模特的样子，就看看合不合适。也欢迎大家在评论或者弹幕区呢留言说一下你对我这几个推荐产品的感受是怎样的，喜欢或者不喜欢呢，大家都可以畅所欲言，欢迎你们弹幕投票一波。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我们按购买的通道来分类好了。首先第一个就是我在同一间店铺买的几样东西，那这间店铺呢叫 Anonymous， 那也是他们有自己在 B 站的账号，是两位华人一起在加拿大开的一间可以说是买取店吧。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关注一下他们，他们将会分享一些很多关于时尚界内的一些业内的资讯，有兴趣了解这行业内的一些内容呢，大家可以多多的去看一下他们分享的一些讯息。个人觉得来说呢，对于这方面感兴趣的朋友们呢，你们会收获到很多。那我入手的产品的品牌呢，其实也是他们在他们自己的频道有推荐过的。那如果你们对这个品牌有特别大的兴趣呢，建议你们直接回去看他们的那些内容就好了，我就不在这里过多分享关于品牌的一些讯息了，我只针对我拿到手的产品来做一个简单的分享和感受。那首先呢，就是这一件 Valence 的衬衫 Valence， 那这个就是始祖鸟的商务系列，国内会把它简称叫商鸟。商鸟这一件衬衫应该是今年春夏的一件新品。那这边呢还会给他们一个袋子，就是 Anonymous 他们自己的袋子，大概看一眼就好。那上身的画面呢，我会放在这里。这衬衫我拿到手第一感觉就是薄，非常非常的薄，薄如蝉翼。它是那种超级透光的感觉，然后它是百分百的锦纶啊，也可以叫是尼龙吧。那它是防水的面料，我觉得应该讲是防泼水了，但是它防泼水的能力非常出众，就类似防水的感觉了。它整体的剪裁呢，非常的修身，我穿上身的感觉效果看起来好像是我整个人呢小了一码。大家也有看到我其他的或者说我有穿背心的照片，看起来就还好吧，没有说很瘦，当然我知道我不算壮的，我也不算大只的，只是没有说瘦到皮包骨吧。但是穿上这个衣服然后把扣子全部扣好之后，看起来的感觉就好像是营养不良，像个火柴一样。这个衣服的剪裁真的非常修身，很夸张。体型比较壮硕的朋友呢，穿这个衣服可能会显得有那种穿衣显瘦脱衣有肉的效果。至于我个人的体验来讲呢，这个衣服我觉得我可能要再练壮一点才能把它撑得更好看。我在 Anonymous 买的几样产品呢，我都是隔了一个月的时间拿到手，就是下单当天到我收到正好一个月的时间，其中清关就花了大概一周左右，所以实际上呢他们寄送的时间还更快，并且在他们的网站下单呢，他们是包你的运费，然后还有一些关税的，就很划算。并且我购买的时候呢都是打折的商品，比较穷啊，没办法。并且那时候赶上人民币跟加元的汇率也还不错，所以相当于一个折上折吧。那我整体我拿到手呢，这件衣服比官方价便宜了接近一半，就大家可以自己去查一下。非常防水，非常透气，非常轻薄，那是一个春夏的款式，所以它也不会做太厚嘛。不过我收到的时候呢天气也蛮热的，所以现在不是很穿得上，除非我在空调房待的时间比较长，我会拿来披一下。那这个可能留着春秋或者秋冬的时候再去做搭配吧，就大概是这个样子，我简单上身一下你们看看就好了。大家留意 Valence 在网络上面呢，我发现还蛮多假货的，就是大家不要去那些不靠谱的渠道去买。对啊，因为它本身其实工艺还蛮复杂的，就是说很多品牌想要照着 Valence 的制作标准去做，但是大部分厂家不愿意配合，因为实在是太难做了。当然这个东西一分钱一分货了啊，我没有说觉得它很便宜很划算，性价比很高，我没有这样讲。相对于
正常来说它的售价呢，我这次买到确实很划算，所以就在这里分享一下。但我知道不是人人都能接受，了解一下嘛，说不定你也能逮住一个机会，它正好打折，对不对？总体来讲呢，我还是非常满意他们的一个寄送啊，他们的服务品质的都很不错。那这就是大概这件 Balance 的一个感受了。再过来的单品呢，有两样是同一个牌子的，也是 Anonymous 他们之前有介绍过，然后他们自己店铺有在代理，那我也是通过他们才了解和认识到这个品牌。那并且在我实际拿到手，发现他们的质感真的是绝了，就是这个 Studio Nicholson。那这个牌子呢，是一位英国的设计师创立的，但它整体的风格都是比较偏日韩那种，非常简洁，可能也带一点北欧的感觉吧，就大概是那个风格。我随便发几张他们官网的照片，你看一下，应该就能 get 到了。这袋子是我自己买的，然后还有条裤子是我帮我朋友买的，不是我的码数，是 L 码。其实 Nicholson 他们家的版型都非常非常巨大，就我就不在这里示范上身了，因为真的像巨人的裤子一样。简单打开给你们看一下就好了。那我拿到手发现，觉得他们的用料质感啊，包括做工的工艺啊，然后一些细节位的处理呢，都做得非常非常的好。看得到的缝线的地方，就大家平时会觉得有缝线的地方，他们都尽量的去隐藏去埋起来。看裤脚的这些位置，外面是看不到的，然后包括这个缝褶的位置也是，然后内侧的补墙啊、支边啊等等的一些用料、一些做工都非常非常仔细。那这个裤子是100%棉的材质，它是一个斜纹棉的面料，蛮厚的，然后并且是葡萄牙生产的，量有点不太够，这个 volume 不太够，对对对 对, 对，它真的是 volume pants， 对，然后它其实不是一个低腰，也不是中腰，我觉得它是一个偏高腰的裤子，但是你想要往低了穿无所谓，对，但它只要你腿够长，对对对，正常穿它是个高腰裤，但我很讨厌高腰的感觉，对对对，系的那个感觉不舒服是吧？对，坐下，对，对对对，然后比较有意思的是这个面料吧，这个面料叫 peach cotton twill。Peach 就是桃子的意思，它其实就是比较细的这种 cotton twill， 它给打磨以后，它会有绒毛嘛，然后把绒毛砍掉，剪一剪，然后它就有这种桃子的手感。嗯，对，我觉得这个是很好的，然后它是一个比较立挺的一个感觉，对，一点也不垂，不是西裤那种。如果你喜欢这种感觉的话，我觉得这个是不错的选择。那它原价好像是600多加币吧，折人民币大概是3500左右。那汇率折完，然后再加上 Anonymous 他们的优惠之后呢，反正到手呢不到2000块，挺划算的。那我拿到手之后觉得每买一件他们的衣服或者裤子感觉有点亏，不过等我再回头看的时候呢，好像也没有合适我的码数了，那所以我就等一波吧，等下一波新品有我的码数，我再看他们有没有优惠了，因为原价买真的还是有点要咬咬牙才行。但是有一说一， Studio Nicholson 的版型剪裁，然后材质的选择，包括做工的处理的各种细节方面的考究呢，都是非常非常到位的，那真的就是花多少钱办多少事的感觉，一点都不会觉得说你的钱有给多的给得很冤枉，就是很值得这一份价格。那当然这个肯定是比较进阶的一个选择了。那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这个帆布袋，这帆布袋是应该是上一季的单品，是有只有一个尺寸，好像是就是这个有点青的蓝色，它这个蓝色我觉得它这个面料应该是定染的吧，就是蓝的比较奇妙，在某种光线下看它有点发青，有点发靛蓝的感觉，那换一个角度看它有点深蓝，反正总之就颜色比较暧昧琢磨不定，但是就很迷人，整个上身的感觉效果也非常好，做工什么的就是很普通的一个帆布袋嘛。那并且这个袋子大家看，我现在手里这个蓝色是大号的，我早两天才看到他们官网最近有正在在售的新一季的袋子呢，是有两个尺寸，然后是焦糖色或者叫朱古力色吧，偏棕色的咖啡色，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了，总之他们的颜色都选得比较巧妙，我也已经下了单，但是我还没有拿到手。那这就是关于 Studio Nicholson 这个品牌以及我现在拿到手的几个单品了。刚刚说那些呢，就是我在 Anonymous 这间店买到的一些单品了，有 Valence 啊，也有 Studio Nicholson， 是这两个品牌，他们还有一些其他正在代理的品牌呢，也有在做部分单品的折扣，具体打多少折我现在也不太清楚了，可以再去看一看。这就是关于这一个购买渠道的分享。
好的东西呢，懂得自然懂得，不懂的我也就过多的去讲解了。我在这里就尽我能力去表现它一个视觉上的质感，大家如果能感受到的话，你也感兴趣的话，你可以自己再去了解一下啊。就在这里给你们小小的种个草吧。那接下来的一个就是这件衣服，就是一件 Champion 的 Rugby Shirt， 它没有什么太特别的地方，就是一件美产的 Champion 啊，是一件长袖的。其实我买的时候呢，还是能穿长袖，但现在肯定是不能穿了。这 Champion 我是在 Urban Outfitters 这个网站买的，大家可能也听过 UO 了，那他们在国内好像也有旗舰店，但是价格嘛，我买的时候正巧碰上他的是在打折，这件衣服是$49，那我当时买的时候才30出头吧美金，就打了个70%，觉得还蛮划算的，我就只买了一件，因为其他的我也不是很看得上，而且没有我的码数了。这件我买到手之后呢，我觉得上身效果还挺好的，并且很意外的能跟我其他一个单品能搭得上。 Urban Outfitter 这个网站现在还有没有折扣我不太清楚，但我建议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们的货还蛮全的，那品牌也蛮多选择，当然都是一些比较平民的款式和品牌了。这件我整体算上邮费拿到手呢，也就300左右吧，我个人觉得还是蛮划算的。那它的料子呢，虽说是美产的，不过我个人觉得Champion这个品牌美产的品质感不够日产做的那么细致，但是我没有说它差的意思了，只是不同产地有不同材质选择嘛。这个材质就比较粗糙，虽然他说它是重磅的面料了，但我个人觉得其实它还蛮薄的，可以透过光就能看得到，然后也算是一种算透气的一个材质吧。那毕竟这么长的一个款式，如果做的太闷的话，可能穿起来很辛苦，就不太适合叠穿。其实我觉得它做的薄也蛮好的，那并且它整个颜色色调的选择呢，我个人觉得也很舒服。它这个配色好像还有另外的几个可以选，那我个人一眼就看上的配色呢，就是这一，觉得会更加的适合我衣柜的其他衣服吧。那也就正好跟我等一下要介绍的衣服能搭得上。再过来呢，就是我之前跟你们介绍过的 Goopy Mate， 那如果你们没有看的话呢，可以去看一下。我个人觉得他们的品牌还是蛮值得推荐的，就是我在 Anchor 拿到的这两件 Goopy Mate 的最新款的 shirt。 那这两件 shirt 的型号呢叫 TS01、然后是那种二合一功能性的一个衬衫吧，可以这样说。我觉得它这个衬衫其实应该放在我之前那一期的那一个时间段去发售，可能会更加合适一点，不过Anyway， 反正已经发了。它是长袖的同时呢，它可以把袖子拆掉变成短袖。除了我手上这两个颜色，一个可以叫土黄色吧，还有一个纯白之外呢，还有一件海蓝色，叫海军蓝。我个人觉得那个颜色很棒了。我就着自己手里这两件讲好了。如果你们下去 Anchor 呢，他们应该还有一定的优惠吧。同时呢，他们好像还有一款新的 Pocket T， 我不清楚你们在看到视频的同时呢，它有没有上架？那只是说会有这样的一个新品的讯息，我现在没有看到照片的样子。我手里的这两件呢都是一号的，上身效果呢我会放在画面上给你们看。那很意外的呢，就是我在 Urban Outfitter 订到的这件Champion呢，其实跟这件还蛮搭得上的。大家可以看到，色调上材质虽然说不一样，那这件也是跟之前那件 shirt 一样的，是有 Teflon 涂层的，看到吗？也就是说它是防水坡的一个设计，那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这边下雨呢，我也没有撑伞，我就直接这样穿了。那但是那个搭配里面我没有穿 Goopy 自己的裤子，原因还是因为我想找一条裤子是跟 Champion 的这个棉质的质感能搭得上的，所以就没有穿 Goopy 的。其实效果来讲没有差很多了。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件衣服呢，除了袖子可以拆之外呢，它胸前的左边呢有一个隐形拉链设计的口袋，然后右边有一个开口口袋，正面的下方呢是两个不规则的大口袋，挺大的。然后这个口袋自己本身也分了三个格子，就是侧面你可以揣手，然后上面可以放东西，盖子打开还可以放东西。那我盖子打开呢，就把拆下来的袖子放进去了。这里有一点我觉得特别要提一下，就是它袖子呢，拆下来这节袖子的设计它是没有分左右的，就是两边的拉链是同一个方向，你可以把左边袖子拆下来装到右边，其实效果是一样的。我觉得这个设计蛮灵活的，就是你不会说一定要分左右才能装得上，有时候你拆装的时候就会手忙脚乱，感觉这个就没分那么仔细，我觉得日常使用起来会更加的方便。这件衣服呢，你可以看到它背后还有一个大的口袋设计，这个口袋你觉得能装一台笔记本电脑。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个扣子的位置呢，其实有多一层布，当时第一眼看过去我还以为里面会不会是那种就是网面的材料会增加透气性呢，其实没有，它就是多了一层布，我觉得这有点可惜。如果后面是那种透气的网面的话，那这一层作用我觉得会更加的明显一点。这件衣服我会更加推荐能够在空调房待的时间比较长的朋友去入，因为夏天进进出出室内外呢，会在冷热环境之间来回频繁的切换，你不小心就容易着凉感冒。那有一件这样可以二合一长度的一个 shirt，
备在身边的，我个人觉得是会对自己有一个比较好的照顾吧。那这就是 Groupie Mate， 目前我拿到最新款的一件衬衫了，是在 Anko 的小程序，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正在我外拍的时候呢，当时天气正好下雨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是完全没有打伞的。那关于 Valence 和 Groupie Mate 那几个单品呢，防水的性能大家可以在图片上一目了然。我个人觉得呢，是比较适合都市日常使用的，像这种滴答滴答的小雨的情况下是没有问题的。如果下到哗啦哗啦或者轰隆轰隆那种感觉呢，我就不建议你再穿这种衣服在外面走了，或者说就不要出门了，好吧。那再过来呢，就是来自国内的机能服饰品牌 NOSK。 首先从他们这件我个人非常喜欢的短袖衬衫讲起吧。对了，我这里拿到 NOSK 的最新一季的产品呢，不是全部，他们有部分产品还没出货，那我也没有拿到手。我手头现有的几款我个人觉得还不错的跟你们分享一下。首先就是这一件短袖衬衫，大家可以看到画面上它是非常非常透的，虽然说它是全人造纤维的一个材质，但是它的织法比较特别，它留的孔位非常的大，整个看起来就像一个棋盘格感觉吧，整体非常的柔软啊，然后超级无敌透气。它这种透气的程度呢，配合他们自家的一个背心，就这件背心有两个颜色，纯黑色和这个军绿色，大家可以投个票看你喜欢哪个颜色，个人是两个都蛮喜欢的。那大家可以看到它整体呢都是那种像无痕内衣一样的设计，全部基本上只有一点点打枣的位置是用了车线，那其他的接缝位置都是使用压胶的一个处理方式，整体感觉会更加贴身，更加轻薄一点。那并且它整体长度是蛮长的，可以用来做叠穿，然后下面的这个开叉的位置呢做的比较靠前一点，我觉得整体在上身效果呢我是非常喜欢的。但是你一定要配合好适当的下装的款式才好看，不要穿太瘦，不然的话整个显得就特别窄，特别长一条，像根棍子一样不好看。下身的话还是建议穿回他们家自己的裤子，我等会再来讲。这个背心呢是那种凉感非常明显的材质，那配合它这件衬衫穿，可以让你的体感温度降个几度。在空调房里面，尤其是我穿这件背心再穿这件衬衫呢，你知道它这个编织的设计很多孔嘛，它就可以帮助你更加快的散热，你整体的温度可以下降得更快。那在空调房穿是非常舒服，你甚至觉得可能会有点冷到，那每个人的体感都不太一样，这是我个人的一个体感感受了。这件衬衫它是做了一个双拉链的设计，正面主拉链呢它是可以有一个上下对半开的设计，就是可以这样穿，我个人觉得这样穿的效果是非常好看的。那并且侧面这个副拉链它是也是双头拉链，但它没有做中间的锁止位，所以你可以把它停留在任意一个位置，拉开里面呢就是一些储物的口袋。那并且衣服的两侧还有一个口袋，就是可以揣手。要我怎么说 NOSK 还是广东的品牌，最懂得广东人需要什么。像这种透气的面料啊，这种速感的凉感的面料呢，是最适合这种热的天气穿着的。大家也知道梅雨季节哈，像这种盛夏之前的季节呢，雨水都比较多一点，那天气比较闷热，衣服不太容易干，衣服一不干就会有一阵很闷的臭味。在广东呢，就是尤其这个季节，你就感觉一天到晚都泡在热水里一样，下雨也是在下热水，反正很难受。那这种衣服呢是非常适合像我这种夏天爱出汗的人穿，我也没有说经常待在户外了，那在空调房里面坐着呢，有一件这种透气的衬衫会更加舒服一点，不会说直接对着风吹那容易着凉。那整体上身也是非常柔软，并且这件衬衫跟我刚刚前面介绍的那件 Valence 呢有一个比较相同的地方，就是这类品牌会把剪裁版型的剪裁做得比较修身一点，我穿上去都有一个减肥瘦身的效果，就是穿上去感觉好像都变瘦了，虽然不是很想这样，但是没办法，这个衣服就是会有这个效果。我还是喜欢那种穿上去显得比较壮一点、肉一点，因为我还是实在是太瘦了。这就是我收到 NOSK 的几个上装了，他们还有一个皮肤风衣我没有收到，他们还没出货。那皮肤风衣也是可以拆袖子变成短袖的，然后前面有个大口袋，并且那衣服也是非常非常的薄，就是薄到好像透明膜的感觉了。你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再去了解一下。那他们店铺在六一八应该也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优惠活动。据我所知呢，这件衬衫已经进入了第二次补货的一个阶段了。那如果感兴趣的朋友呢，不要错过这些机会，我也不知道他会不会第三次补货，超级推荐这个衬衫还有那个背心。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了，之前我看呢还是有送的，就是你买其他的单品呢他会送你背心。那具体怎么样的一个规则你自己去了解一下就好了。那这是上装，我现在讲一下几个下装。首先就是这条八分裤，还有我身上的这个绿色，
那除了我身上的绿色还有这个灰色之外呢，还有一个全黑。那全黑的颜色的那个面料就是之前一直在使用的那种防泼水的那个尼龙面料。那我手上的灰色还有我身上穿的这个绿色呢，它是算是 garment dye 吧，那它是一个成衣染色水洗的一个效果。那种染色水洗的效果呢就不防水泼了，大家要注意这一点，是几个不同材质和颜色处理方面的一个区别。至于说怎样选择，看自己的需求了。我个人觉得这种 garment dye 的这个效果，水洗的效果呢非常非常的好看，非常迷人。那这个可能会适合更进阶的一些玩家了。那这个跟之前的他们那款八分武士裤呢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的口收的更加窄了一点。那整体的版型的效果上身看的话会更加的硬挺，因为面料处理的关系吧。你可以听一下这个声音，它整体也是比较硬挺一点的。那并且口袋也做多了好几个，除了之前侧面的大口袋这个拉链口袋之外呢，拉链口袋后面还有一个很深的，这个口袋可以放一把折叠伞或者一瓶水都没有问题。那前面的口袋呢，除了一个可以正常揣手的口袋之外呢，魔术贴盖板打开里面还有一个口袋，可以放一些手机之类或者钥匙这种比较怕掉出来的物品。那当然一样采用了双飘带抽绳的裤腰收紧系统设计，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适合不同身材的人都可以去选择。因为 NOSCA 他们自己的码数好像只做了三个还是四个码吧，就比较少码数选。那我个人穿 NOSCA 还有 WP 然后还有 Valence 这些所有这种机能三系品牌呢，我都是穿 S 或者是1号，就是基本上可以说他们最小的码了。比我还瘦的人可能会更难选择吧。这也是我觉得这一类的品牌的一个你可以说不太友好的地方，但是当然喜欢的人还是会去买了，就身材不管怎么样穿不穿得了，驾驭能力会有一定的限制吧。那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两条八分裤。那再过来呢是长裤，这款长裤是比较传统的那种有点军事感的工装裤了，那是一个呢色吧，然后还有一条纯黑，版型啊什么都是一样的。我就拿一条来讲好了，这个版型有点像前几季的 Acronym 或者是始祖鸟的那些军裤的感觉啊。整体是那种直筒的，它没有做一个修身窄脚的设计，但是它的裤脚位是有这个抽绳的，就你可以单独收紧裤脚。这个设计我个人觉得啊，它是比较为功能性服务，而不是说为外观时尚的感觉服务的。因为你收紧之后，它不是说整条裤子的裤腿都会收，它只是在裤脚的位置绑紧，那更多的可能是为了一个防泥沙、防水之类的这种防御性的设计。比较可以让你方便的去塞进你的高帮鞋里的鞋筒里面吧。右边的这个口袋里面是有一个 Molly 自带的面板，你可以绑一些副包或者是插一些快取的小物品，比如说战术刀啊、手电啊之类的。打开这个口袋的盖板呢，就是一个正常的工装裤口袋。那口袋盖板是没有一个扣子，它就是一个正常的下盖设计，不过它的开口只做了一半，所以我觉得也 OK 了。然后上面的揣手的口袋内侧的面料是跟刚刚那件短袖衬衫用的是一样的面料，也是轻薄透气。那口袋里面还上面有两个小格，左右都有，就可以放一些细碎的小物品。那背后呢，屁股的位置就是两个开口的口袋，是一个正常的处理。左边的口袋上面就没有这个 Molly 面板，是一条防水拉链设计的。那整体的裤子呢，我个人觉得它功能性是非常强的，就是并且它整体的面料也是有一个 Teflon 的涂层，是防水泼的一个设计。那在这里要跟大家说一点，防泼水和防水是两个不同的概念啊，这个可能比较硬核枯燥，我就留在后面的视频再去讲好了，只是跟大家简单提一下，这两个概念是不一样的。个人比较喜欢这条裤子一点呢，是它的面料就像我刚刚介绍 Steve Nicholson 一样，在不同的光线环境变化下，它有一点不同颜色质感的一个光泽度存在。我个人觉得这个颜色非常好看，觉得更加适合比如说户外野营啊、登山啊之类的这种真的有实际功能性需求的场景。而这条裤子的整体面料呢，还比刚刚介绍的这一个八分裤穿在身上的感觉会更加的轻柔，更加的薄一些。可能是因为这个处理方式吧，导致它面料感觉比较硬挺、比较厚。那这个是这几款衣服和裤子都是来自 NOSCA。那还有最后一个就是我知道你们等了很久让我讲不复工业的这个夜叉，但其实我拿到手到现在呢，我还没有完全体验出一个非常细致的一个感受，因为它实在功能太强了。我在这里就简单的分享一下，它是适合那种
非常需要收纳整理的人去使用的。这个算是胡服工业这一季的一个旗舰级的爆款了。它有三个颜色，我现在这边这个是白色的版本，然后它整体的设计都是比较像我之前介绍过的拉斐尔的攻击包，如果没有看的话呢，我放在这里。那那款包呢，它的整体是一个比较宽松宽大的一个设计，里面可以装东西呢，容量也非常大。那这款包呢会更加紧凑一点，就不像拉斐尔是那么宽松的感觉，它整体会更加像之前的那款拆弹专家的设计，包括盖板的设计也是，那里面也是有用，这里绑了一个折叠副包，然后它是双主舱 AB 主舱，两个主舱呢有各自不同的一个使用场景。那这款包对应的使用人群呢，我不建议是你需要重度的装很满的东西出门会使用这款包，这款包是适合你去整理收纳，你比较经常在包里翻很久才能找到小物品的那种使用场景去使用的，就是你可以把很多细碎小物品都整理到它这个装有内模块的一个系统里面，会让你在使用起来会更加的快捷，在使用不同的物品呢有一个专门对应的区域去存放。那我个人觉得就是在日常使用上来，尤其是你需要频繁的去拿取一些小物品的话，会更加的方便。那同时呢，它还有出一些其他的副包，像这一个小的钥匙包啊，还有这一个补给包、饭团包。我个人觉得这个饭团包真的超可爱的，这个补给包也不错了。那这些所有的东西呢，我会放在专门讲这个夜叉包的视频里面再去跟你们详细的分享。我在这里简单的介绍一下，只是说希望大家在他们这一波还没售完之前呢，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呢，你先提前加购了。分享一个单品呢，就是大家看到我最近头上戴的比较频繁的这顶帽子，这顶帽子是我之前想拍327的那一期呢我临时购买的，但我拿到手发现它还不错，当时购买呢就是大概160左右的价格，还蛮便宜的。那并且我拿到手发现原来它的面料呢也是有那个防水波处理的，我个人觉得这个价格买到这个品质的一个产品呢，我觉得还是性价比蛮高的，所以在这里推荐给你们。你可以看到画面上呢，帽子上虽然打的都是水滴，但是在帽檐的部分呢，其实积累久了还是会浸湿这个布料的，所以大家要留意。那么这一期视频呢，我要介绍的东西实在太多了，所以我每一个都大概的带过一下，不想把时间拖太长，就简单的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购买的渠道啊，然后一个购物的用户体验，那包括我拿到产品之后的一个简单的上身体验以及尺码方面的分享，那希望能帮助到你们在618之前去选择你们感兴趣的单品，那也希望大家都能如愿以偿的买到自己心仪的一个产品吧。那么一众国外的品牌在国内的购买渠道呢，除了大家经常会上的某宝之外呢，那也有我经常逛的 Anchor 啦，那除此之外呢，还有我们本土的一个另外的一些店铺，比方说 DOE DOE 他们有自己线上小程序，除了他们自己的一些品牌之外呢，也有代理一些国外的品牌，还有一个深圳本土的店铺叫做 COST， 那他们代理的品牌主要是日本品牌比较多了。那除了大家比较熟悉的 Fundamental 之外呢，还有 FCE 这个包款的品牌啦， And Wonder 啊，感兴趣的话大家可以自己去找找看。那这期视频大概就是这些内容了，那我会把所有单品的信息，如果我能找得到他们的货号呢，我都会放在屏幕上，大家可以三连支持一波。那这大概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我现在在画这个胡服的自定义设计章，没画完，下个视频跟你们分享这个东西。